许要比天还高。云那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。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，啦啦啦啦。风啊轻轻吹过来，梦像翅膀，流星天空中划过，穿越时空，回到这梦想的地方。今天大家很友好和平啊，乔明、我要杀你个片甲不留。你有病，我有炮，下棋解决。平常一见面就打架的天敌也变友好了。今天是中古小镇和平日。和平日，为了纪念20年前的今天，战争终于结束。每年今天都不允许任何打斗、暴力，所有事必须以和平的形式解决问题。谁违反规定，会被捉起来坐牢。那今天我们要和平解决问题，不然就会被捉去坐牢的，就不能继续收集魔杖了。小偷，魔杖！开心铁拳！和平日，不要冲动。石头剪刀布，你输了，把魔杖还给我吧。没想到今天是和平日，超人受限制，不能对付我们了。不如我们叫霍哈哈施展魔法，令今天的太阳永不落山。这样超人就不能动手了，发现是我们偷的也抢不回去，和平日找到魔杖也不能敲国王的头来检验。小小怪有远见的。这个魔法需要点特殊的药引，失败者的眼泪。这太简单了，找我们就是了。可以了。这魔法消耗我太多体力。哇，太阳很晒，记得涂防晒霜。等霍哈哈恢复了魔力，就叫他用魔法将我们和几根魔杖送走，这样超人就救不了酋长了。今天是和平日，无论我们做什么，超人拿我们都没办法。暴力对待小动物，罪无可恕。打个蚊子而已嘛。暴力对人，不可原谅。带走，念在你们是初犯，就关到太阳落山吧。不知道甜心超人他们能不能拿回被偷的魔杖。今天好像特别漫长。我手表上的时针已经转了几圈了，太阳还没下山。花心超人说的没错，太阳感觉是被人施了魔法，所以才会一直不落山。国王厉害，这样都能发现。因为每隔24小时，我的仆人就会来帮我沐浴。
我都第三次沐浴了，太阳还没下山。肯定是霍哈哈搞的鬼。既然他喜欢和平日，那我们就如他所愿。霍哈哈，我们被关了，快叫魔法师来救我们。我已经派了个最有年资的魔法师去救你们了。他已经在路上了。这什么时候能到啊？给我换个年轻点的。将军，我们要严守魔障。最近人手短缺，既然这样，我先带人去救你吧。哎，反正要等，看看超人在干什么。哇，好神奇啊！这是什么？好特别啊！哇，里面有人决斗啊！霍哈哈，竟然在这儿遇到你，是你的同伙偷了魔杖，快交出来！想不到去救将军的路上遇到了超人。麻烦请先过我这一关。不要忘了，你们今天不能动手，所以我们要和你用文明的方式决一胜负。花心磁力，必杀技，开心铁拳，魔法攻击，粗心飞弹！哎呀，我被粗心飞弹打败了。果然很文明。你们三个都出来对决了，那谁看守魔杖？小心超人，做得好！这就叫做自作自受。哈哈哈，我要你将一切变回正常。我不要这个破和平日，我要夺回魔杖。可我必须要等到太阳落山，月亮出来，吸收月光精华，才能恢复体力。可现在不就是太阳不能下山吗？小小怪，快想办法。我有办法。哦，好好。果然有月亮。是我包某人。哎呀，将军他好黑呀。将军，这位是天文学家。其实月光的原理就是月球反射了太阳光，而这就是月光。不好意思，我兴奋过度了。我们去找超人算账。开心超人，和平日过了，交出魔杖。哇哈哈，
动手！小巨，过了和平日，超人们也能动手了。我知道，不用你说。警惕起来，别随便让陌生人进来。放心吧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一个陌生人进来的。那他是怎么回事啊？他家的狗不见了，说进来找找。再说我也认识他。你什么时候认识他的？他进来之后啊。那他呢？那个是他的儿子，出来找妈妈的。那其他人呢？狗不见后，妈妈出来找；妈妈出来后，她的儿子出来找；然后爸爸也出来找；之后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，最后整个村子的人都出来找了。你们放心，魔杖还在呢。不信你们看。别打开。魔杖原来在这儿。
都是你，随便让人进来。快去把魔杖找回来！我一定会把两根魔杖找回来的。要不要试试这个魔法改错纸？我不需要，谢谢。它是新产品，无论你做错什么，只要写在羊皮纸上，它就会给你弥补的机会。但是有得必有失，你会因为它而付出沉重的代价。代价？试试吧。我希望回到还没有让他们进门的时候。我家的狗丢了，能让我进来找找吗？我知道，你是黑魔法师变的。幸好开心超人你识破了黑魔法师的阴谋，看来真的有用。开心超人，你要好好的守护魔杖哦。放心吧，魔杖我藏在横梁上了，肯定不会有人发现的。你被骗了，我不是天心超人。哇哈哈，拿魔杖。哈哈，你也被骗了，那个箱子里没有魔杖。横梁里面才是。可是你已经告诉我们了。开心超人，你要好好的守护魔杖哦。嘿，可恶，被识破了。开心超人，听说黑魔法师伪装成我的样子来偷魔杖了。没事，魔杖还在这儿呢。同样的方法用第二次还上当，你太好骗了。开心超人，可恶，又被识破了。不怕做错事的感觉太好了。开心超人用了魔法改错纸。对，开心超人用魔法改错纸，多次改变了我们成功偷到魔杖的事实。你刚才说用魔法改错纸的人会极度依赖改错纸吗？对，从而导致变得做事都频频出错，没有责任感。我有办法了。你不是再送阿波回家吗？还没送到吗？快到了。将军，一切搞定了。开心超人，你不会整个下午都在玩开心机车玩具吧？当然不是啦，我还玩了整个系列的机车玩具。你今天只是在玩机车玩具？难道没有好好看管魔杖吗？没事啦，就算被偷走也能够拿回来的。快追！呼哈哈，又是你！开心超人，
你的秘密已经被我们识破了，改错纸不再有效了。啊！就是你一来改错纸的后果，都是我害了你们。没有了魔杖，就救不了酋长，又救不了金星球，都是我害了你们。开心超人，你怎么可以随便让人进来呢？难道我一直在做梦？那太好了，你们没事。别以为哭就不用找回魔杖哎！喂，快起来，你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要不要试试这个魔法改错纸啊？我不需要了。魔法改错纸，刚偷了两根魔杖，还剩一根。要是能回到偷魔杖之前，把三根都偷过来。我家的狗丢了，能让我进来找找吗？嗨，你是黑魔法师变的！可恶，他怎么知道我是假扮的？之前得到的两根魔杖也没有了。我们只需要比天还高，别拿轻轻飘过来梦。